大家好，我是张哥。现在我们跟镜子、小波，我们去那个大东海那个地方，说那个地方啊，那个地方他们说好玩。咱去看看吗？离这有多远啊？离这咱开车估计得半个小时。嘿，那也不近呐。那就转转呗，没事儿给看看啊。走。咱去看看吗？走吧。大东海。走吧。哎呀，我还以为半个小时能到嘞，1个半小时开到这个大东海。安妮娜看到没？远着嘞。这个地方怪游泳。哎呀，这儿的风景确实美啊。美，高山大水的。远得很，开车1个半小时。咋样？进到这边你看看。看着这风景啊，风景好吧？那顶上那芒果都管载着车，那够不着。椰子。走吧，咱去里边看吧。还是游泳吧。啊，小波你游泳了，买身游泳衣吧。走吧，走进去看看。安妮娜，下去游泳不游 Do you want to go swimming?？No， 你看人家都在游。哇塞 No，OK， 他不游。游泳 good。No good。我们来到这个地方了，就是让来游泳了，你不游？你看下面多少人，啊？害怕。害怕。那你要不游，我们就去转一转。OK。那走吧，镜子叫他下去游，他不游，他不想游。走，这边热得很，你看太热了这边。啊，走吧，那我们转一下，我们就回去了。走吧。走。再上那里边嘛，小波，那里边你看多好看。走。啊！哇塞，太热了。镜子，喝点啥，吃点啥。冷饮。哇，真热。昨天晚上我们家粉丝见到我们在那玩，给我们送了可多这个叶子。吃啥？喝啥？喝啊！不喝。我怕凉，不管。多少事就这么。那看哪门那要上？好吃不好吃？哎。走吧，我们转一下。哎呀，热回啊！你瞅热的很，塌头了。上那楼游个泳都不热那个，走吧。那一会儿游呗，那俩管游。走。一会儿那个孙中林去游吧。走。俺跟镜子干，你还外面等着呢。你瞅着这多呆！哎呦我，一来到这儿心情好得很呢。啊！太美了。那俺看着能玩吧？那你要不玩，俺俩都上那儿去游泳去了。那俩游泳吧。那都不去啊！你不看你。我让他叫你体验多好跳的，见来了。你看这风景，现在来到这儿，哎呦！看看这风景都怪辣。你看，你看这，坐着快艇，我说现在。一碰着远吓人。应该没事儿。不管，我晕水。那俩游泳吧，赶快，那俩游吧。那都游泳去了。那游吧。上那边。走吧。哎呀，这儿的景确实不错。那行。没办法，小波的，让镜子体验他也不体验，让俺你那坐他也不坐。来到这儿除了游泳没有别的啥。哎，掉坑里了吗？这是？你跳里给埋入露个头，光露个头不知道咋样啊？那不管。哎，你呢？你跳里面给你埋上怎么样？啊？你这慢慢来。你这东西让多杀毒。没办法，这样今天只有你们两个，那个孙中林，你们两个就玩了。那行，我俩就去游泳去了。你俩游泳吧。行。我们在这儿等你们啊。上那边等呗。啊？上那边等我呗。那走。这是啥？海带。呀，不是海带。海草不？应该是海草是对着的。走吧，我们去那边看还有啥玩的。走。下吧，那俩。呀，既然来了，不就玩了？
安妮达，坐右，快停，快停。小波，小波，你跟钟林，你们两个单骑吧。啊，你们两个单骑。我和安妮达，来，坐。镜子，你在下面坐这看，来手机，给你。走吧，我们坐来。不小。好的。贵重物品全给老太太拿着。好的。镜子也不能坐，叫他给这等着了。对。啊。好。走了。哎呀，刺激不刺激？啊？安妮达，刺激不刺激？哇塞！小波呢？小波出海了。哎呀，出海打鱼了。抓好了。俩字儿，带劲儿，就俩字儿啊，带劲儿，666。还有要玩的就走吧，金子，咱打道回府吧，这个。安妮达，开心不开心 ？Happy 啊！你看那几栋楼，你看漂亮不漂亮？漂亮。啊？赞比亚没有。2个。姐，你在这不跟人混过去啊？哪儿我这是？来我。走吧，我们回去吧。走。今天一天跑了一天，玩了一天，开心。我们该回去了，回去吃点饭。一定。